流体力学第一章绪论第一节，这里是船舶与海洋工程流体力学，欢迎大家与我一起来学习这门课程。下面是我的联系方式，希望大家在学习过程中有任何意见和学习困难，可以与我联系，一起交流，共同探讨。课程介绍：我们这门课程的目的是了解流动现象，应用数学分析方法，理解流动现象背后的物理机制，为船舶与海洋工程专业后续的专业课程提供足够的流体力学基础理论知识。船舶流体力学及其应用是研究生阶段重要的研究方向，通过课程学习培养兴趣，为后续深入研究做好铺垫。该课程属于本专业必修课程，概念比较抽象，涉及较多的高等数学知识，学习难度比较大，希望大家认真对待。我们要求认真听课，独立完成作业，广泛了解本学科在专业方面的应用。课程考试平时分30%，包括考勤作业和课程大作业情况，期末考试占70%。推荐的教材，第一本是本人编写的《船舶与海洋工程流体力学》，即将出版。我从2012年开始担任咱专业流体力学教学工作，基于过去10年的教学经验集结而成，难易程度适合。第二本是流体力学王佳梅编写，在咱们教材出版前可供参考。第三是流体力学，作者吴望一。第四本是郎道编写的流体力学，属于郎道经典物理方面10本教材之一。第三本是国内比较经典的教材，出版时间长，它涉及很严密的数学推导，学习难度比较大。第四本教材属于国外经典教材，重视从物理学角度阐释流体力学知识，有中文译本，大家可以找来看看。第五本是我们船舶流体力学界著名学者纽曼编著，难度比较大，比较适合研究生学习。第六本是外文教材 Physical Fluid Dynamics， 侧重于从物理机制上理清流体力学重要的现象以及推导重要的方程。如果大家对学习专业外语感兴趣，非常推荐这本教材。另外一个推荐的是流体力学中文网，它上面有丰富的内容，从基础理论到软件应用，以及流体力学在各个工程方向的应用都有涉及，当然也包括我们的船舶与海洋工程专业。我们这门课的授课内容包括10章，我把它分成3大部分。第一部分属于流体力学入门知识，包括3章内容，分别是绪论、流体静力学和流体运动学。第二部分内容我们称之为理想动力学，也就是忽略了流体粘性的动力学基本方程的应用。内容包括理想流体动力学基本理论、理想流体涡旋、四流理论和理想流体线性波。第三部分讲述粘性流体动力学，包含了流体粘性力的动力学基本方程和应用。内容包括粘性流体动力学、边界层理论和相似理论。现在我们开始讲述第一章绪论。本章内容包括流体力学工程应用、流体力学发展简史、流体力学研究方法、联系介质假设、流体力学的基本性质和流体微团的受力分析。第一节，流体力学工程应用。流体力学是一门理论性很强的基础性学科，同时又具有非常广泛的工程应用，因此大家要记住，小学科大应用是该门课程的基本特点。我们可以看到，流体力学作为理论支撑，它在船舶工程、海洋工程、航空航天、交通运输、水利工程、环境、气象、体育、生物化工、冶金等等方向都有广泛的应用。在此提一个希望我们同学除了我们船舶与海洋工程学科，也可以把流体力学的应用兴趣拓展到上述这些领域，增进见识。下面将会给出一些图片，向大家展示一下流体力学在几个代表性工程领域的应用方向，建立一些感性的认识。这张帆船运动图片借助风力推进，这是一艘散货船的图片，注意它的球比手结构。本课程中我们将要解释设置球比手结构的水动力学原因。这是一条商体游船航行时情况，我们会解释商体船的水动力特点。
这是一艘水翼艇在水面航行图片，我们将要解释它的空气动力学和水动力学特征。这是一艘鲸舰航行图片，鲸舰船型属于细长型外形，我们也会解释它的阻力因素。这是船舶螺旋桨空泡现象，我们将会提到空泡形成的原因以及它的危害。这是潜艇，课程中我们将会提到潜艇的主要阻力成分以及相关的因素。海洋平台，这是深海平台，包括海面平台、立管连线和海底锚固系统。平台经受海浪冲击，立管将会受到海流作用，产生卡门涡接现象。我们将会提及立管的涡机振动以及这类现象的危害。这里是空气动力学，主要是应用在低空飞行器方向，从早期的飞机、现代客机和战斗机。我们将会提到空气动力学和水动力学的共同点和区别。这是在汽车关于外形设计的方向的演化，从中我们可以看到人们对流体力学知识的理解逐渐深化的过程。汽车发明于19世纪末，当时人们认为汽车的阻力主要来源于前部对空气的撞击，因此早期的汽车后部都是陡峭的，我们称之为箱型车。这种阻力系数 CD 很大，约为 0.8。实际上，汽车的阻力主要来源于后部形成的尾流，我们称之为形状阻力。上世纪30年代起，人们开始应用流体力学原理改进汽车尾部形状，出现了甲壳虫车型，阻力系数降到了 0.6。20世纪50、60年代进一步的改进了车型，这种车型的阻力系数进一步降为 0.45。20世纪80年代起，经过风洞实验系统研究后，又改进为鱼雷型，阻力系数下降到 0.3。以后进一步改进为这个七形体，阻力系数降至 0.2。上世纪90年代开发的概念车型可以进一步降低，阻力系数可以达到 0.137。随着流体力学认知的不断深化，研究工具的不断提升，人们对车型的改进仍将继续。这是游泳，不同的游泳姿态，它的推进方式不一样，仰泳、蛙泳、蝶泳和潜泳对应的主要阻力成分也有所不同。通过课程学习，我们能对各种泳姿进行流体力学解释。这是高尔夫球的外表面，可见它们都是有意做成粗糙型。通过流体力学解释，我们可以理解这样做的原因。这是虎鲸，鲸鱼、海豚等都有很好的流线型形态，都是优秀的游泳能手，有着海上霸王的称号的虎鲸，每小时能游55公里。它们在捕食时速度可以提高1倍甚至更快，并能在几秒钟之内从低速忽然提高到全速，又能从高速状态下戛然而止。这都是鲸舰、潜艇望尘莫及。人们在鲸鱼和海豚的启发下，对鲸舰、潜艇的设计做了改进，水下部分不再是刀状形状，而是鲸鱼体型，从而减少阻力。一种新式的核潜艇就是按鲸的轮廓和比例建造，采用这种设计方案，一下子就使得航速提高 20% 至 25%。这对于长期在水下航行的核潜艇也是非常有利的。鲸游得快的另外一个原因是它的体表有一层粘液，像润滑油一样，可以减少前进时水流的阻力。人们很早就发现，像信天翁这样的大型鸟类具有卓越的飞行性能，特别是在大风浪条件下，它可以在海面上方长时间的保持自由滑翔状态。人们对这一问题做了计算分析，认为在大风浪情况下，海面上的水平风向速度随着高度逐渐增加。信天翁在近海面以一定的初速度迎风飞行，迅速上升，利用高空风速比较大这一条件，达到较高的飞行高度，然后顺风俯冲，将势能逐渐转化为动能。近海面时，在掉头以较快的初速度沿一条几乎水平直线长时间滑翔。研究发现，信天翁可以利用海面上方的风速梯度，就是在这样的大风浪条件下，不需要消耗过多体能，能长时间在海面上飞行，甚至实现逆风飞行。下面是海上风机、高塔、桥梁、化工等方向，流体力学都有重要的应用。
在水环境与大气污染方向也有广泛的应用背景。另外，在台风路径、天气预报、气候预报方向都可以借助计算流体力学进行预报。大到宇宙星云，小到人体血液循环，都可以找到流体力学的应用。可见流体力学在多个尺度范围都有应用的场景，这是因为流体的范围实在是太广泛，流体和气体的运动都是流体力学的研究对象。因此，我们要努力学习好这门课程，它具有小学科大应用的特点。